林省自金区，林省自金区官员回去工作。所以现在参与这个这场记者会的所有这个公民团体，大家辛苦了。那现在下雨的天气，我觉得每次都是这个样子，每次都被耍哦。大家其实看得很清楚啊，事实上就是他们也不是真的要在这个此时此刻呢要去审这个自金区条例这件事情。那为什么每次都要这样子，然后大费周章的一定要在这个会议里面，然后搞朝野蓝绿动员集体动员来开这场会，然后开不到几分钟就宣布散会到底目的是什么？到底原因是什么？我想很清楚的，先前的报道上面已经指得很清楚了。当黄昭顺委员自己都觉得现在此时此刻去审自金区条例对他而言很有可能造成很严重的伤害，他也不希望去审自金区条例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什么？看到费鸿泰委员，现在国民党新的党鞭新的党鞭费鸿泰委员，然后包含马政府还是持续不断在背后施压。我想这样的情况从在三月份四月份我们已经看得相当清楚，一次又一次的在国会里面透过党纪的方式要求威逼他的这个国民党的这些委员要执行马英九的意志，已经一次又一次了。那到目前为止至今还是一样，今天这场会不为别的，就是给马英九交代而已。我想这是再清楚不过的事情了。所以我也呼吁马总统再一次的请你放下你自己傲慢的身段，请你正式听听人民的声音。在此时此刻大家都在救灾的时候，大家都在试图的去厘清这个地下的油管到底分布的多广，到底有哪些地方是很有可能潜在受到影响的地方，甚至直接受到油管的这些安全性的危害，到底有哪些还是未来很有可能在持续发生事故的地方。当现在社会大众都希望能够厘清这样子的议题，厘清真相的时候，你此时此刻还要在国会里面持续去强推自金区条例，持续要要求你的党籍立委去对你表忠。我想这除了是一个心理极度自卑的人会做出来的事情之外，我想不到任何的理由去强迫他自己的党籍立委去做这样的事情。所以马总统，请你正视你自己的自卑，请你正视台湾人民现在要的并不是自金区条例，台湾人民在此时此刻最关键的是希望能够和高雄的这些灾民们站在一起，希望能够尝试厘清这些问题背后的真相。而我们要的拼经济的方式也绝对不是现在用这种自金区条例不断的一味的开放解编各式各样台湾本地的，不管是劳动上的限制、劳动法规的限制也好、土地征收的限制也好，甚至环评法规规避，我们要的并不是这样的经济发展模式，很清楚的，我们要的并不是这样的经济发展模式。所以请马总统再一次的呼吁你，不要再用威逼你自己党籍立委的方式要求他们在国会里面向你表忠。人民都看得很清楚了，开这样的会一点意义都没有，这才是真正浪费社会成本的会议。所以呼吁明天的委员会应该立即停开，不要再发出开会通知，耗费国会的资源，耗费国家资源，在开这种没有意义只是向马政府表忠的会议。大家都看得很清楚，明天的开会通知呢，我们呼吁黄昭顺马上撤回，不要明天再玩这种游戏，把所有的官员找来，然后呢自金区一条都不肯都没有办法审，然后呢30分钟以后再来宣布散会。那我想这次气爆事件所影响，它绝对不是只是这次灾民而已，它其实背后的更深的原因也不只是这些厂商它对于管它偷买管线然后疏于保养而已，它其实背后的真的结构因成因是台湾30几年来他对于这些厂商无限制的开放。开放什么？对于任何的开发管制他其实都缺乏一套完整评估机制，然后一昧的去缩减任何对于这些环境、对于劳动等等和民公共安全的这些的管制。那这样的一个政策我们其实发现延续到现在，不管是自金区服贸协定、货贸，其他都是一脉相承的。我们看到前一阵子政府才企图用金氏国贸会议来掩盖说其实政府过去这些政策其实都是正确的，我们台湾现在
缺的是什么？缺的是不够开放，不够自由。我们这些管制都太多了，甚至这些税制都太退步、太保守了。然后所以一脉相承的到现在，即使在高雄七号这件事情发生过后，立法院还是要强行通过，想要试图在这里去推自行区的条例，企图去使这些应该要受到管制的东西去管制化。那这些背后结构性成因全然没有受到讨论。其实在这里，其实不管是国民党、民进党或其他在政党，其实都应该重新检讨的是这一点。当然救灾是现在的第一原则，可是这个灾害背后更真正的结构性原因是来自于过去整个经济发展政策不当，而这样自由放任的经济发展政策到现在还是持续发生。如果这样的经济政策持续发展下去，我们不敢看到过去八八风灾或者到现在高雄气泡，其实背后真正的结构性原因都是同一个，就是我们在产业的开发政策上面毫无限制、毫无控管，一昧的图利宅团，最后受害都只是这些环境跟人民。而且对于特别是年轻学子下一代，这些管线、这些政策常就是在他们出生以前就被制定好了，现在他们却要承受这样的一个后果。那对于同世代的人而言，他没有享有，其实可能我们的父执辈、我们的妈妈们，他们根本没有享有这样的经济发展的劳动果实，他们每天都还是为了生活在打拼，而最后灾难发生的时候，承担结果的是他们，而得到利益的却永远就是这些政府官员或者这些资本家。所以我们在这里其实认为，我们除了明天应该要庭审这样的一个自行区这样的法案之外，其实是更应该更认认真真的反省过去台湾三四十年来的发展政策。谢谢。大家好，我们大家都知道过去我们台湾都是重北轻南把鸡蛋都在集中在北部但是鸡粪都在南部尤其是高雄那好不容易高雄人南部人努力把高雄的水已经变得可以喝了，已经变成国际城市的时候，他们又遭受到这个灾难这气爆的灾难。但是我看到我们的最高行政首长竟然说他不编专款不编不编专法也不编专责机构来这三部政策让高雄人真是情何以堪当我们民间都发起这个大家来帮忙高雄的时候捐款啊物资的但是我们的政府我们的国会竟然是要来审自行区，自行区是过去我们七成以上民意反对的胡茂柯茂的前殿后门这是很明显不是人民的民意，也不是最重要的事情我们应该政府官员应该赶快回去工作，赶快救灾不要在这边庭审一定要庭审这个自行区那我们的高雄人民能够得到心理上的安慰，不要让那在他们的伤口上再撒盐。所以我们在这里严重的呼吁，如果政府在一昧的这样子，我们一定要把这个结果反映在选票之上大家一起来努力，让我们台湾能够变成一个很正常的国家。谢谢。有些呼吁好，各位大家好，我是赖春妈妈。我想要我是来自高雄，我这一次特别到台北。我这次会特别到那个台北，是因为要来开课。那我自己本身是高雄人，在我们高雄那边这一次的灾情，就刚好和我们家的那个两条街。我差一点点，名下就属于三里那一区域了。他的确，我是前镇县三里区域，但是我们在那边的时候，我很关心我们隔壁邻居所有的好朋友的安危，跟他的一些财产问题的损失。那我们在那边，我们也是有另外组织的一个，能够去保护我们。我们。另外再组织一个自救会来协助我们这些受难家属他们受灾家属他们的损失记录，然后我们也请一些
有关法律系的人物来协助我们。啊，今在我们高雄，我们看到很伤心的地点，就是说，伊阮高雄吼，我伫个设计拢无啦，啊，咱的政府吼，中央政府的办公室办阮高雄啊，确确实实阮高雄人是真可怜，拢是着迄西尾啦，好康的无阮在高雄人啦。哦，啊，我们大家也是呼吁，一定要停止资金取哦条例，哦，一定要大家赶紧转去迄个救灾，救阮遐高雄遐灾民。啊，无阁阁大家继续开这個会议，哦，咱即马应该是爱大家集合迄个力量，做伙来救高雄遐灾，高雄人遐灾民。哦，啊嘛大家，哦，足感谢恁咱大家人大家呢，热心喷喷拢一直咧烦恼阮台湾高雄遐。啊！我下早起，阮逐条、逐条早起的街仔路，我逐条我落去家行，吼、哦，迄实在惨不忍睹啦！迄几条路，无成路变成水沟，啊，有的是就有的是吼，互迄炸、互迄气爆炸甲粉身碎骨，可能是找不到，还有两具尸体找不到的原因，我在猜想是这样啦，哦，啊，我是足艰苦的，因为我是无奈、真无奈情形下再来到恁台北的，啊，无嘛是拢在高雄的救灾啊，啊，嘛大家好，大家关心我家的代志，因为即届我开电开了电无介熟悉，因为咱的法官吼足偏僻的，他攀附我们的国防部那边，所以他也可以去扭曲我们高大成医师所讲的每一句话，所以我大家感觉就是艰苦的，安尼。在此家感谢各位对我们高雄人的关爱，感谢，谢谢，代表我们高雄再次谢谢你们，谢谢。好，大家谢谢蔡妈妈哈。那我们是不是鼓励一下我们高雄的朋友哈？我们一起来喊一个口号哈，我们都是高雄人哈，我们都是高雄人，我们都是高雄人。各位朋友哈，等一下下午一点半，有一群高雄的。NGO 团体跟高雄的朋友哈，地球公民基金会还有一些高雄朋友要到行政院抗议，好，请各位下午一点半继续给他们声援，好，好，最后我们来喊今天的口号，好，作为结束，好，庭审自禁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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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官员回去工作，官员回去工作。官员回去工作，官员回去工作，公布地下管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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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建立监督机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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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各位，谢谢。你讲咩啊？赶紧先闹起来。